带你们来试一家。这家你们绝对不会想来，它实在是太隐秘了。店内有着满满的复古氛围，让我有种回阿嬷家的既视感，价就温馨哎呢。对了，这家6日来一定要先定位哦，不然怕你扑空啦。店内的东西都是收藏品，摸的时候一定要小心翼翼哦。他们的菜单选项超丰富，有一个太的感觉，有个玫瑰的香气。他们家的柠檬鸡翅真的很好吃哎，入味，吃起来绝对不会腻。它鸡翅很好吃，来挑战不用手也能吃鸡翅，真的太舒服了，吃完差点睡着。而且我们这里座位上方刚好有一个很像手术房里面的灯，这家酷不酷？你们觉得呢？